你知道现在超速会被吊牌吗？时速不能超过40。偷车啊！客人说他的车牌被吊扣了，他跟我说超速会吊扣车牌，我说真的还假的啦？以前我超速顶多被罚个3、5千，被我爸妈靠北一下就没事了，现在竟然连车牌都要吊扣，时速不能超过40，那是限速的40。假设这个路段限速是60，你给他100，我车牌都没去啊！一次吊扣1年，这样听起来好像不是很划算。其实车牌被吊扣真的非常麻烦，因为我们那个客人就停在路边，然后他就盖个车罩，到之后回来，电瓶坏了，汽油泵不还在，然后来传动系统，因为水的关系，弹簧啊什么东西都生锈了，人家也没有气，还好没龟裂。超速车牌被吊扣，连车回来维修又要花个5000、1万，等一下来喝吧。大家真的骑车要注意啦，机车鉴点找 Hanson，我在万华等你来。